您好，我要办理入住，请问您有预定吗？有，预定的名字是山本祥大，时间是8月15号到17号。好的，入住3晚需要450元，另外需要支付200元押金，一共是650元。可以刷卡吗？可以。请您在这里签字确认。您的房间是311，这是您的房卡，请收好。谢谢。